宅，纯臭佛。哇，好法的嘛。不纯臭。不纯臭佛。纯臭豪宅。有了一副脖，他们说剪头发就好了。大伯不要盖眼睛啊！啊，不要盖眼睛，有点酸。你这样好被查气的人哦。吸毒犯。你昨晚在干嘛？大眼睛，大眼睛。大伯救命一下！大伯救命一下！好可爱哦！哇！大伯，你当男人可惜。你想要说什么？你想要转性吗？大伯可惜哦。想知道自己赶快解释。大伯要流泪。大伯可惜。大伯可惜。那马慧琪，他自尊就这样被糟蹋。那你现在干什么？在录影？我在录影啊。我一直在拍你录影。出柜，出柜，出柜。